齐天大圣孙悟空乃是天地间四大灵猴之一，名灵石猴，系东胜神州傲来国花果山灵石孕育而生，在花果山占山为王，后经历八九载跋山涉水，在西牛贺州灵台方寸山斜月三星洞拜须菩提为师，习得七十二变等本领。此后孙悟空大闹天宫，自封为齐天大圣，与如来佛祖压制于五行山下。五百年后，唐僧西天取经，路过五行山，接续符咒救下孙悟空。孙悟空感激涕零，经观音大士点化，拜唐僧为师，同往西天取真经。取经路上，孙悟空降妖除魔，屡立奇功，然而三番两次被师父唐僧误解驱逐，终于师徒四人经历九九八十一难，终于到达西天雷音寺取得真经。孙悟空修得正果，加封为斗战胜佛。